把你父亲的隐形衣带来了吗？对，我带来了。嗨哥，我们去哪儿？一会儿就知道，得看仔细，这很重要。干嘛佩戴花？嗨哥，你梳过头发了？迟到了一下，有时候你也可以这么打扮打扮。 披上隐形衣。晚上好，奥利姆。哦，海哥，我还以为你不会来了，我还以为你已经忘了我。哦，我怎么会忘了你呢？你想给我干什么？刚才通话时，你好像是那么兴奋不已。 你会不虚此行，相信我。多壮观呐！